酒店、民宿、客栈，其实他们都是旅行中短暂的家。就算早晚要离开，却依旧能给自己留下一个又一个梦。想起陈丹燕曾在书里写道，那些旅途中借宿的小床，那些窗前如霜的月光，别以为一年年的旅行只是一次次的萍水相逢，殊不知却能一再重逢。或许这就是人世间相逢的意义，无论是旅途中借宿的小床，还是漂泊在异乡时住过的特色酒店，一个又一个做过的梦，其实都是旅程中难以磨灭的纪念。如果可以，星空下，海洋深处，漂泊的船只上，你想在哪里做一个梦？台湾垦丁海生馆，住在海底也是你心里的一个梦吧。以前看过迪拜的海底酒店，夜里入睡时，窗外是不眠的深邃海洋，恍如隔世般美好动人。而这个梦想在垦丁的海生馆就能实现，在这里只要提前预约，就能订到馆内三个区域水域馆、世界水域馆和珊瑚王国馆的夜宿体验，最适合带着小朋友同行，一起拯救海浪入睡，拥有一个和鱼儿们共眠的难忘夜晚。夜里沾馆熄灯以后，会有导览员用手电筒带你进行一场夜间探索，白天可能见不到的景象，深夜都有了安静观察的机会。发光的水母，夜猫子一样夜里不睡觉的鱼儿们，还有超可爱的白鲸吃夜宵，这样的一晚会让你记很久很久吧。湖北中峡马厩酒店，用马厩改造的酒店，会不会有一种独特的气质？这家酒店保留了原始军马场的痕迹，不仅融入军旅元素，更是通过传统的园林理念，让这里彻底融入自然。野奢是最近几年流行的旅行方式，不仅保留野外的天然与淳朴，也能为住客带来丝毫不差的极致体验感。在这里，夏天百花成放，冬天芦苇成片，你会惊喜地在这里发现，座椅是用马鞍改造的，房间外的围栏都带着马场的历史痕迹。住在这里，还有多少秘密等着探寻呢？重庆南芝山书店，南芝山到底有多火呢？四月中旬的时候，刚刚发布了通知，表示以后的节假日都将进行限流，一旦超过200人在馆内，就需在外面排队等候，这样才能保证来这里的游人拥有最好的体验。这个刷爆朋友圈的书店就在火辣豪爽的重庆，却以一种清爽文艺的形象吸引了无数人专程前往。在这里可以读书、看展览、听演出，或者干脆住下来看书、看风景，感受一个不一样的重庆。这里拥有许多不同的房型，价格从200多到近千元不等，包括放置漫画、文学、旅行等不同书籍的书房，以及拥有私人院落的森林房。住在这里才能感受到最静谧的时分吧。清早与傍晚游人散去，享有一片属于自己的森林，安静读书，聆听鸟鸣，亮耳不闻窗外事，这种生活久违了。杭州别致民宿，别致的主理人是两位年轻却炙手可热的摄影师文字金浩森。去年金浩森在快乐大本营里介绍别致，他说为了营造回家一样的感觉，择一别人屈指而歇，无形万象终点起点，这栋白色的小房子像一座自在的岛屿，装载着关于民宿所能想到的一切美好。与其说别只是一间民宿，不如说在这个融合了咖啡馆和民宿的院落里，能全身心放松下来，作为你在杭州与黄山脚下思想的家。院子里选择了山石、瓷器、手造物、舶来品、美酒、青石来填满和堆积，整个院子被绿植围绕，朝暮为球，星空为帐，人与山林自然咫尺可见，就像民宿的名字别止，有别人停歇之意，也有无需停止的表意。每间房间都有不同的景致和小心思。位于一楼的一号房有一个单独私密的小院子，天气好的时候晒着太阳喝咖啡聊天，像最单纯的梦想。二号客房则拥有大大的落地窗，独享窗外变迁的四季。阁楼的六号房可以夜里沐浴星光，
在玻璃屋顶的浴缸里放松身心，浪漫而温馨。除了入住之外，春天时这里也因为特色的春季甜品菜单在网络中爆火了一阵，不仅有满满少女心的桃满富士山，满是凤梨百香果香气的果香雨，还制作了特色的野花冰皮，经过12小时萃取，利用冰块融化一点一滴萃取而成。而最近刚刚推出的布林可可，用可可与前段咖啡只萃取18秒左右，味道更浓醇融合，配上超厚奶泡和半片橙子，非常值得一试。北京星空建构营地，就算在多人讨论北京的雾霾，在晴朗天气的北京依然能看到星空，更何况是郊区，甚至可以看到银河。这家星空营地像一个隐藏在树林里的玻璃泡泡，让你躺着就能看星空。周末时远离城市的喧闹，大户外去拥抱璀璨星光。营地位于营口长城山脚下，白天可以逛逛长城，或者在营地体验下射箭、蹦床等活动，晚上一起看场露天电影，然后躺在星空下数数星座，安心入眠。周末可以拥有另一种度过的方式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